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潘大帅，欢迎收看本期大帅观战来观战一把捷克啊！大帅说我必须输。打的阵容方面的话，带了一个盲女哟，这把好看了，我最喜欢看捷克打盲女了。一般看我视频比较多的观众呢，都知道啊，我这个人只要打捷克，遇到盲女上来第一个抓的都是盲女。这边他没有对吧？获得我的这个真传啊，其实盲女离他也并不远，但是他选择来抓先知。这把抓先知的话。这个先知如果溜得好，求生者有机会保平，但是真圣的话比较难。这刀阵容偏脆，一把打不太痛。误认有一刀想打奇迹，没打出来，没打出来。第一刀误认没打中，看第二刀吧。第二刀如果打不中，那就是求生者平局就稳了，平局就稳了。因为前期的误认还是非常关键的。这边有没有祭司的洞？先知这边贴边就想看看有没有洞啊，插个眼干扰一手电击。这边误认好了，一刀误认甩中，漂亮。这刀无人打中，先知教鸟，我开隐身啊，教鸟我开隐身，可以打，可以打呀。这刀没打中，可能就不会打了。这刀没打中，应该不会打了。那就是跟着，然后等下一刀无人，等你鸟结束，然后把你带走。这个点架住，先知这边翻绕一圈，杰克一刀哟，你这个杰克打的未免也太贪了吧！这种误认打出来，秀是真的秀啊，帅是很帅了，但是他的一个这个容错率很低啊！你万一没打中呢？万一没打中，你这边没开隐身的兄弟，你这刀误认打完了，你这刀误认没打中，你拿什么去抓这个先知？对不对？祭司都过来了，打一个洞，这局就输了。帅是很帅，但是不推荐啊。当然你有这技术呢也可以。哎，这先知待了一手，知道你是插眼，我这边穿洞，这一波双倒没打到。如果能打到双倒的话，我觉得就算穿洞了也不亏。那边先知先拉走，等搏命结束以后两个人摸，直接切传送过去干扰链接。那这一波的话，这个洞其实是亏的，血亏，求生者这边血亏，打断了非常多的节奏。一来这台电机可能会被干扰到，不过盲女好像在抢点，点开了，那还行，点开了就还行。点开的话，这把杰克平局起步了。祭司的话直接换洞来救也不算是一个赚的，而且这边好像想打洞救吗？卡着吧，通缉到的是一个佣兵，祭司也卡着，然后杰克只能硬守，外面有盲女在，还能保平。赢面的话我觉得求生者不高。这波洞杰克切传送切得非常的果断，如果这台电机能压住的话，我甚至感觉杰克已经保平真胜了。现在的话还是保平呀，这里没有搏命的，前面有右板想吸鸟，我去，这个先知还回头走路啊，现在的年轻人都这么玩的吗？对吧？杰克这误认打的我已经够惊奇了，这上挂飞的先知在这个点位，对吧？前面有一块可以保住他命的板子，他居然回头走，想要硬吸鸟，都是狠人。一刀漂亮，小伙子的误认确实打得很好，但是都是拿命在换的那种感觉，就是这局误认打不到我就输了。对吧，都是在拼的啊，这边如果传送能够找到这边的盲女的话，我觉得还有机会能赢啊。五秒钟以后有传送，看电机，看见一个祭司，盲女敲根杖传送，哎，你敲杖知道你的位置了，找到盲女，低头给盲女看一下，这边误认又来了，又来了，哎呦，那盲女没了，盲女没了，这边倒地以后上二楼直接把人挂地下室也行，但是我觉得没有必要挂地下室，他这边把人牵起来挂到外面去会更好，不要挂地下室，对，挂到外面干扰电机，这把是有的赢的。75秒，他只要把传送拖出来大概率就是一个三了。开门站求生者剩下的东西不多，这边的电机这里主要以手电机为主啊，手电机为主，因为他必须要拖出这个传送，这个传送比这个盲女重要。对，来回拉扯，哎，一边拖传送一边消耗你们的时间。祭司先打一个洞，可以来回拉扯，来回拉扯，好，这边一刀无人漂亮， nice， 挂过去，挂到这台电机旁边呀，挂那边呀，挂那边不是两个同时手，你挂这边不是，这边有一张椅子的，
一打，那这边人再救下来，上挂飞乌刃好了。这个毛女又要来奇迹乌刃吗？又来，没打中。大哥，你的乌刃真的是好拼啊！就一直在那边拼，一直在那边拼。好，这边的话，佣兵可以跟毛女互摸一波，然后这边的话挂在遗产级，毛女得外面重启一台电机啊，牵起来把这个洞给打掉，留一把乌刃在手上面。毛女摸好，再把佣兵摸好。怎么说呢？我觉得这个求生者还是没机会，因为传送已经好了，传送已经好了。虽然说两人满状态，但是这个毛女是一个上挂飞，佣兵这边的话只剩两个货币，全把你消耗完了。毛女就要重新起台电机，哎，这边毛女想偷人，佣兵也来了，那抓毛女，别抓毛女啊，你守电机好了。这毛女外面重新起就重新起了，对吧？一刀无人又来。想要抢点电机了，可以不用管这祭司，挂上吗？他可以打气球刀的，对，最好是不要挂这祭司，不要挂这祭司，祭司自起都要很久的。然后守着电机打，对，一刀无刃打空，追刀毛女回身过来把这个祭司挂上是最好的。如果两个人全是满状态的话，穷者还能打一波，还能打一波，因为这毛女可以扛刀，佣兵可以扛两刀呢。毛女点起来很快的，追毛女，追毛女，打一刀，这边求者要抢点了，拉回来误认，打了两个电击点亮，那所有人一刀没，先把这个毛女处理掉，挂飞，然后留传送。这边的话有一块板子，求者这边强起电击还真给起到了。还真给起到了，不能抓毛女了，这个时候不能抓了，再抓的话，哟西，没打中，没打中，急了，门开了，平了。怎么说呢？从这个结果来看的话，这把有一个细节，就是毛女二挂的时候，她的椅子没选择好。他如果选择祭司这张椅子的话，应该是一个稳三稳四的局，稳保三争四的局。现在的话平了，一刀震慑，还是蛮可惜的，还蛮可惜的。好的，也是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